日本共同社今天援引防卫省的消息报道，日本自卫队计划购买美国鱼鹰运输机，以加强对包括钓鱼岛在内的西南诸岛的防卫。报道称，防卫省计划在2013年度预算案当中增加一笔鱼鹰的调查经费，就这款新型运输机的性能和维护成本以及防卫与救灾等方面的可能性展开研究。鱼鹰是兼具直升机及固定翼飞机两者特性的垂直起降机，单价高达100亿元日元，约合人民币是7.2亿元。美军今年10月在冲绳县的普天间机场部署了12架鱼鹰，并计划在日本全国开展低空飞行训练。由于鱼鹰自开发阶段起坠机事故频发，冲绳县等发出了撤销部署的